嘻嘻哈哈看大风儿就起浪，也曾明明糊糊大伙小伙一起唱，还曾山山水水敢爱敢恨走四方，走四方。嘻嘻哈哈看大风儿就起浪，也曾明明糊糊大伙小伙一起唱，还曾山山水水敢爱敢恨走四方，敢走轰轰烈烈拼死拼活爱一场。我就是这个故事。哦，这么聪明，这么可爱，他不单能让我增光见闻，而且愿意跟我一起玩电动玩具啊。今天的休息时光是什么？等一下。所以我们对不起，我记得我需要去做的事情，加油。没有什么，上课了学习了，到教班，我现在要打电动游戏。真的吗？我还以为我们一起学习。你太慢了。好吧，那么我一个人学习就好了。好吧。哎，秀玲，你又来了。哎，你刚才不是穿别的衣服吗？没有啊，我整天都是这个样子的。哦，我很喜欢你刚才穿的颜色哦。你在学习什么？当然是中文啊，我正在写演讲，真的不容易啊。对啊，每天都有功课、演讲、听写什么的，太多压力了。对啊，那就是我的意思啊。对啊，你写了新闻与观点的功课了吗？当然写好了，我什么时候没做啊？那你可以帮助我吗？好啊，没问题。你们要换衣服吗？你今天做什么？跟我说一说吧。你在做什么？我觉得我们两个都变了，我们的感情不如以前好。你没有话跟我说，我也没有话跟你说。嗯。你在听我说话吗？嗯。你为什么一直都说嗯？嗯。打死你！我们结束了。哈、我赢了。啊，对不起。你跟我说什么？能自己走吗？能。天哪，哦，太大，校园有那么多蚊子啊。你搞什么？
看过来，看过来，看过来，这里的表演很精彩，请不要假装不理不睬。对面的女孩看过来，看过来，看过来，不要被我的样子吓坏，其实我很可爱。寂寞男孩的悲哀说出来谁明白，求求你抛个媚眼过